现在来进行讨论事项第一案，食品卫生管理法第十一条条文修正草案，本案已完成协商，请宣读协商结论。食品卫生管理法第十一条条文修正案协商结论：一、第十一条条文依协商版本通过；二、附带决议另予处理；三、1999年1月5日列院会第一案处理。主持人王金平、曾永权，协商代表蔡同荣、柯建明、王信南、严清标、叶怡金、林义士、林宏池、吕学章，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于党团协商结论，有没有异议？没有异议，就通过。那本案逐条讨论时，就静依协商结论来处理。食品卫生管理法第十一条，请宣读协商条文。第十一条，食品或食品添加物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得制造、加工、调配、包装、运送、储存、贩卖、输入、输出，作为赠品或公开陈列：一、变质或腐败者；二、未成熟而有害人体健康者；三、有毒或含有害人体健康之物质或异物者；四、染有病原菌者；五、残留农药或动物用药含量超过安全容许量者；六、受原子尘或放射能污染，其含量超过安全容许量者；七、参伪或假冒者；八、于有效日期者；九、从未于国内工作饮食且未经证明为无害人体健康者。前项残留农药或动物用药安全容许量及食品中原子尘或放射能污染安全容许量之标准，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商相关机关定之。第一项有害人体健康之物质，包括虽非疫区而近十年内有发生牛海绵状脑病或新型甲库氏症病例之国家或地区牛只之头骨、脑、眼睛、脊髓、绞肉、内脏及其他相关产制品。宣读完毕。本委员会第十一条依照协商条文通过。本委员会前面已经经过二读，请问院会可否继续进行三读？没有意见的话，我们就继续进行三读。现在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十一条，食品或食品添加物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得制造、加工、调配、包装、运送、储存、贩卖、输入、输出，作为赠品或公开陈列：一、变质或腐败者；二、未成熟而有害人体健康者；三、有毒或含有害人体健康之物质或异物者；四、染有病原菌者；五、残留农药或动物用药含量超过安全容许量者；六、受原子尘或放射能污染，其含量超过安全容许量者；七、参伪或假冒者；八、于有效日期者；九、从未于国内工作饮食且未经证明为无害人体健康者；前项残留农药或动物用药安全容许量及食品中原子尘或放射能污染安全容许量之标准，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商相关机关定之。第一项有害人体健康之物质，包括虽非疫区而近十年内有发生牛海绵状脑病或新型护甲氏症病例之国家或地区牛只之头骨、脑、眼睛、脊髓、绞肉、内脏及其他相关产制品。宣读完毕。本委员会三读条文已经宣读完毕，请问委员会有无要做文字修正？没有，本案就做如下的决议。食品卫生管理法第十一条条文修正通过。现在继续处理查委协商所做的两项附带决议。请议事人员宣读附带决议之内容。附带决议：一、行政院此次扩大进口美国牛肉，国人尚有疑虑，因此立法院为降低国人疑虑，再进一步立法加以限制。未来如因这些限制而引起国际压力，立法院朝野政党及行政机关应共同面对克服。二、本院为确保全民健康，并让消费大众都能安心，
依本次修正条文所定地区或国家所进口之牛肉及其相关产制品，应严禁30月龄以上牛只之牛肉及相关制品进口。政府应严加确定查查，唯有未满30月龄牛只之牛肉及其相关产制品，实可进口。宣读完毕。好了好了，报员会刚才议事人员所宣读的两项附带决议，请问议会有异？没有异议就通过。现在继续处理民进党团及国民党团所提的两项附带决议。现在请按铃。现在请按铃。那请议事人员宣读民进党党团附带决议的内容。基于维护国人健康权益，并尊重公民参与政策之权利，在乡基会等民间团体所发起之公投案，未经全民复决前，带骨牛肉不得进口。宣读完毕。